我们今天呢又迎来了两位看起来毫无关联，实际上也根本毫无关联的新嘉宾，欢迎。怎么能说毫无关联呢？就是呢，我们都知道温迪是自由的吟游诗人，而胡桃呢是小象派暗黑打油诗人，也是一个诗人好吗？同行同行，久仰久仰，可不是吗？幸会幸会。好诗好诗。有一种槽点特别多但是无从下口的感觉呢。确实，但我也确实感觉温迪和胡桃散发着一种就是彼此应该会莫名的对上电波，有很多奇妙的话题的氛围。哎呀，毕竟都是思维很天马行空的孩子嘛。对。至于为什么会这么觉得呢，那么我们就请两位配音演员稍微分享一下各自在配音时候对角色的理解和心得吧。我们忘记自我介绍了，自我介绍。导播这里弄一个剪辑点，待会儿我会把自我介绍剪到前面啊，一二三。那么我们就来一个天马行空的自我介绍吧。 Hola， 这是秋秋人打招呼用的话哦。问我学这个干嘛？哎呀，为了创作，知识面当然越广越好啊。大家好，我是为吟游诗人温迪配音的喵酱。震惊，明明温迪的猫过敏，为他配音的人居然就是喵。你在说什么？过敏的是猫，不是喵。原来是这样吧，就是喵。你为什么要清嗓子？天清海阔，皓月凌空，此情此景正适合作诗一首。大家好，我是为小象派暗黑打油诗人兼往生堂堂主胡桃配音的桃点。旅途中的收获。大家好，我是为女旅行者莹配音的燕妮，也可以叫我包包。耶！大家好，我是为甘雨还有晴配音的林素素素。哎，当然了，本期这个林月雅集呢，由于我的存在被临时改名为林月雅集。我觉得至少也是电影看的程度。那我谢谢你的认可啊。好了，自我介绍之后呢，我们就先请两位配音演员稍微分享一下各自在配音时对角色的理解和心得吧。那我先来吧。好。配温迪的时候呢，因为他是个男孩子嘛，然后也是少年的形象嘛，但是大家应该都知道，喵叫我是一个女孩子。是吗？是吗？什么？大家对我的认知？那和温迪不一样，对不对？好像听到了一句废话。那么呢，我就是想说啊，这个就是要我进行一个跨性别的演绎，所以最开始的配音的几次啊，每次配之前都要找一下这个声线，要寻找一下那个微妙的度，所以当时就有了一个称号，叫做薛定谔的温迪。然后后来配的比较多了，然后也对温迪更加了解，就是比较好进入这个跨性别的状态。然后我个人觉得的话，温迪这个角色呢是一个平时在摸鱼啊，但是该出手的时候还是就出手的一个角色。就是看着有点吊儿郎当，但是呢内心对万事万物都非常的清楚。而且总是会用一些看着非常有趣啊，其实是胡来的方式去解决一些问题的人。这个可能就是所谓的大智若愚。什么愚？哪个愚？那关键最后啊都还给解决了，对不对？所以就是大智若愚嘛，大家都懂的啊。这样的性格我还是挺喜欢的，所以配音的时候呢也会分成比较两种不一样的状态。一种是智者，一种是鱼啊，不是那个摸鱼的鱼啊，就是那个傻呵呵的那个鱼啦，就是只有七秒钟记忆的鱼是吗？懂了啊。然后我最开始配的时候，因为并不是很清楚他具体的故事嘛，我就总觉得他是一个高人。然后后面我就发现他是一个怎么说呢，有趣的人，有趣的男人，高情商。高情商发言。但最后发现哎又回来了，他确实是一个高人啊。还有就是他的个人线其实我是挺喜欢的。对是吧，就是在这样的性格啊，就是大智若愚这样的性格背后隐藏的其实是对挚友最珍贵的友谊。
然后变成了挚友的模样嘛，然后代替他完成了自由的梦想。虽然这个并不是这个温迪平时摸鱼的借口啊，再次纠正一个字，啊，这个字是有意啊，有意，对吧？记住，我忙上线了。那我的话呢，就是我的第一感受就是哇，这个人的衣服好好看呀，好呀，好呀，好。而且我觉得胡桃就是那种古灵精怪然后阴森可爱的那种感觉，而且虽然他很多时候他表现出来的就是说的话是带着很浓的那种稚气的感觉，但是我相信喜欢胡桃的小伙伴应该都不难发现他其实内心还是挺成熟然后也很坚强的。不过就是这些东西都没有办法掩盖他其实与生俱来的那种孩童的那种心智心性，对对对，所以孩童的心智，那是简洁，心智是正常的。所以这两点是共存的，对，因为成熟我觉得是他所经历的很多事情，给他带来的，然后。而那种逍遥快活就是他天生的，就是天性，所以这一切他都笑纳了。然后胡桃还是那种有着自己非常独特的审美和情绪，差实说是那种只有自己才能听得懂的笑话，还有打油诗，然后作者别人可能都不太理解，但是自己非常非常就是坚持并且信仰着的一些事情，就感觉有点那种电波系的感觉，就和胡桃对上电波，就特别特别喜欢他，比如我，然后我觉得那个叫什么，就是胡桃的那首，就是太阳出来我晒太阳，那首歌真的是属于点睛之笔。是的，对，而且这首歌就是当时我们在录音的时候，就是遇到了，就是当时只是括号，然后说需要唱出来，这么自由发挥的吧，然后不知道该唱什么，对，后来就。是谁？是外面那个人，是那个吗？就是对，就现在外面坐着那个录音师，就你看他打型好像我们欠了他很多钱的样子。对。然后他就说，他就跑过来就是问了一句，他说，是你们是想要民谣的感觉，还是要那种山歌的感觉？高人的感觉出来了。然后我们就觉得还是应该在用山歌的那种感觉，对对对，然后后来就给我们写了这样一个旋律，对，所以功不可没，对，好牛啊！鼓掌！我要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这位是我在那个录音棚第四喜欢的录音师，喜欢谁把我的麦给禁了？我们那个审理线的最后的那个哼歌，我跟龙哥那个哼歌也是他录的，就也是他指导的。而且那个胡堂主很吸引我的一点就是，他虽然表面上总是拿生和死来开玩笑，但是他其实对待生死是非常非常严肃和认真的。就是他其实看得很通透，也非常的尊重生命，尊重死亡，尊重仪式。我觉得他之所以很多时候表现得比较不重视和不严肃的样子，是因为他内心对这件事情其实就是非常的豁达的，而且他希望能够向别人传递这份豁达，希望别人也不要去畏惧，不要去避讳生和死的话题，而是直面这件事情，正确的去看待这件事情。对，没错，这个节目越来越多配音演员来分享自己对角色的了解和喜爱了，可喜可贺呀！我本人呢，其实也很愿意去听别人的厨力放出。这种大家和我一起在喜欢着他，会和我一起注意到他的小故事小细节的感觉就特别棒了。希望呢我们的分享也能给屏幕前的你这种感觉。好，那么我开始了哈。开始了。本节目是由原神赞助，由我林素主持，和原神角色的配音演员们一起探索提瓦特大陆的乐趣，以及和各位旅行者交流聊天的自由广播节目。耶，超自由。今天呢，我们也同样为嘉宾量身打造了两个小小的游戏环节，那么大家就准备好零食和快乐水，和我们一起来一场Liyue雅集。胡桃的鬼话。
生堂的生意，你也别光听钟离讲那些大道理，更别说咱们晚上出门的时候他基本都不参与，还冠冕堂皇地说什么健康作息。所以想了解往生堂的话，还得听我胡桃给你娓娓道来。在那之前，不先了解一下新的优惠吗？你一下单我立刻开奖。哎呀，这个钟离怎么不好好工作的呢？老年人还要早睡早起，健康作息。往生堂到底是做什么的呀？以普遍理性而论，早睡早起健康作息确实是值得倡导的呀，对不对？哎，正好这个环节呢，胡桃会和大家分享一些奇闻异事，也是和钟离有关的。这个好，我总感觉胡桃这个角色有的时候很神秘，怎么说呢，就是他在你面前表现出来的和他背地里边实际上暗戳戳在做的肯定会有很大的区别的，对吧？就有点那种注目不透的感觉。哎呀，这个不像温迪，表面上他在摸鱼，背地里确实也在摸鱼，是吧？偶尔，哎，给封神点面子嘛，相信他，对不对？关键时刻也是很帅气。是的。那么就有请胡桃出来给我们讲故事吧。魔术人。好的，那你们先喝一会儿快乐水，我去叫他。来了，想本堂主了吗？你问钟离呀？哎，有的时候就连本堂主都找不到他。咱们往生堂的医官一般非公事不外出，不过钟离也并非往生堂医官啦。我见他见多识广，且熟知各种礼仪，所以请他来帮忙筹备请仙典仪等事宜，偶尔也会外出采购些物品。毕竟他总能挑选出品质最上乘的。不过，按照往生堂的祖训，咱们正门永不敞开。有需要的人可以自己过来取下门前的木牌，写好地点塞进门缝里，在夜里往生堂就会拿到木牌开始筹备工作。就这木牌，钟离竟想用品质最高的雀杀木重置。本堂主天天在外寻求商机，不惜推出各种优惠，哪能这般铺张浪费？不过说来也奇怪，钟离待人接物都十分讲究礼节，所以大家也都很看重他的意见，在推荐好物时也容易被人接受。但我对待客人的时候也很礼貌啊，在接受优惠时也考虑得十分周到了，可是为什么他们反而更怕我了呢？你有没有想过，或许是因为胡桃礼貌起来有点吓人？吓人？哪里吓人了？难道他们将来不会成为客人吗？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神秘的啦，若要我说，往生堂的工作既不困难也不可怕，只是麻烦而已。一般咱们会在夜里一起出门，仪官们会用长枪敲打着手上的道具，而我呢则会看心情高声赋诗一首。可不是我自卖自夸，行秋你认识吧？飞云商会二少爷，我的打油诗可是得到了他的认可呢。如果有灵蝶听到这些声音，就会飞遍离月港，把所有人家的门户都关上，再吹熄灯火。在灵蝶的指引下，咱们一眼就能认出投过木牌的人家了。这时候的离月港啊，那可是非常危险的，要是此时不小心出门惊扰了灵蝶，就会被附身，而且被吸干精气。到什么程度？当你只要出现在重云周围十步以内，就会飞天的程度。哎呀，不用担心，有本堂主在，灵蝶也好，哪路的妖邪也罢，都休想伤及我人民的一分一毫。不过你也得自己注意，咱们办事时前去敲门可是很急的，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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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但平时你可千万不能这么做，不然后果自负哦。看到我头上的梅花了吗？这惹眼的梅花可来头不小哦，它不凋不败，红润丰满，如同早春初生。这是因为我被神明庇佑，梅花才能不衰不败。怎么样，厉害吧？不仅如此，每天都会有无数的人来求我这朵梅花的庇护，但本堂主怎么可能会给嘛？这梅花可是能一命抵一命的神物，梅花必开三朵，一朵为了人命取下，必有一朵因为人命重开。那如果真的有人愿意一命换一命来求梅花怎么办？哎呀，
有这觉悟的人哪还需要什么梅花呀？如果是甘雨这种达官贵人想用手下的性命交换，威胁逼迫呢？我只是一个秘书了，这还不直接保管？喂，千人君，你看过我战斗时的身姿吗？没想到，没想到，这可是我的秘传枪法。为什么胡桃有时明明没有苦战，却会虚弱得这么快？对，咱们往生堂的医官平日里打交道的那可不是一般的生物，所以咱们一般不与他们硬碰硬的纠缠，而是始终和敌人保持着回旋的余地，并且会在武器上附上各种毒术，刺破肌肤就会毒发。不过这些毒起初只会限制行动，并不致死，以免哪个医官脑子一抽擦枪把自己给擦到。也就是说，胡桃是因为战斗时被自己擦到，所以才虚弱的比较快吗？哎呀，天机不可泄露，你可别问我了。这个故事怎么会有如此明显的失误？得回去再重新打磨打磨。胡桃这个人，怎么说起话来半真半假的不？我觉得几乎没有真的吧。好可爱呀，我愿意被他骗。听他讲故事真的好有趣，而且我觉得啊，如果胡桃和温迪能见上一面的话，感觉，温迪的诗歌就会有很多很多全新的素材。哎，我觉得全新的素材，他俩的那种行事风格还挺对的。唯一可惜的就是好像只有一个点，就是没有能听到啊，刚才那几段里面都没有胡桃引以为傲的打油诗呀。哎，等着，我把他抓回来唱一个。来。1、2、3、4、5，出山找客户，客户找不到，只有史莱姆。好诗，好诗，好诗。成为诗歌传唱的勇者吧。有了，我想把你写进新歌里。等到勇者救出了命运之人，我会第一时间让全大陆传唱这首歌谣。当当当，这个环节呢，温迪老师开课啦。继上次风花节时教我们写情书之后，这次要教我们写诗篇啦。好，诗篇好，虽然我们上次都没学。哎呀，我看了脚本啊，哪有教我们呢？这个完全就是让我们自学，然后直接考试，裸考。哎，对，不可以黑风声啊！连自学的时间都没有，好吧？是裸考是吧？哎，是温迪做出来的事，我接受的。所以这个是什么样的考试？我就感觉有点慌。那就请温迪自己来解释一下吧。每个人呢，都可以是诗中传颂的勇者。每个勇者都可以续写属于自己的诗篇，这都是只属于你的故事。我能教你的只有尽情的自由发挥吧。开玩笑的，我会给你们一些要求与提示，让你们在创作诗篇的时候有迹可循。那么加油释放自己的才华吧。看吧，他好像说了什么，又好像什么都没有说。确实。那我来帮他补充一下规则吧。总的来说呢，就是一个故事接龙。不过呢，就和温迪说的一样啊，会有一些要求。我们现场呢会有一个骰子，每一轮接龙前呢都要投骰子，骰子的点数呢会对应一种题材，分别是言情、恐怖、童话、热血，还有科幻、喜剧。我们需要根据自己投到的题材来接龙这个故事。好难啊，确实。好像还挺有意思的哦。接龙嘛，嗨，不就是瞎写吗？瞎写就完事儿了，逻辑不重要的。这里还给了一个开篇，可以用于续写。那么直接开始试试看吧。我先把开篇念出来啊。主角苏醒后没有遇到派蒙。一路迷迷糊糊来到了蒙德，路上没有遇到什么行人，更没有任何怪物，连蒙德城内都空无一人。提瓦特大陆究竟发生了什么？主角又会遇到什么样的角色与事件？就等待你来创作喽。那么，我们谁先开始呢？先让试试，那就是你了。
请。主角，主角来了，毕竟您是主角。对，那我来了，您就是那个来吧，醒来之后没有遇到太萌的主角。太萌，我需要你。啊，一言情，言情啊，也是主角和派蒙的爱情故事。不是，首先他没有遇到派蒙啊。对，首先是这个题啊，这大陆没有人，然后后面可以出现人啊，你可以编啊，对不对？然后呢，遇到派蒙啊，就是反正那个主角先去了那个提瓦特大陆，然后提瓦特大陆为什么没有人呢？其实是因为隔壁里月搞了开业大酬宾，所以提瓦特大陆的人都去那边参加购物节日了，然后。能这么说吗？然后就是因为外城的人过去的话是买一赠一的，所以大家纷纷带上了自己的亲朋好友都过去了。然后主角一人，主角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呢？海报，海报，快快快！哦，对，贴在城墙内巨大的那种红绿色的海报，就这种色差就吸引了他主角的目光，吸引了主角的目光。然后主角就跟着他的那个地图一路往离月走，然后路边遇到了一个谁呢？我跟你讲，如果是我，不告诉你。啊，你还老说我不是言情，我当然言情了，言情，言情，我们主角。世界观普及到现在，坏了，哪怕只有一句话，对吧？比如说海报掉下来的瞬间，有一只手跟你拿到了海报，不就是言情了吗？或者我编的，你另外编一个，没关系，我可以借，就是借着。然后那个主角走在那个路上，那个突然被头顶上的那个日落果砸到了，砸到的瞬间他晕了过去，醒来的时候发现路边有一个女仆，然后女仆问他说，就反正他们之间发生了一段言情的故事。好，下一位。啊，这言情的故事，你清醒一点，顺时针是这么转的，我是下一位。哦，这个主角一直醒一直昏迷。三是什么？童话。哇，上回书说到啊，上回说到什么？主角遇到了一个女仆。对，你后面那句话简直就是废话，好吗？发生了一个言情故事，我把这个砍掉啊。遇到了一个女仆，然后呢，女仆呢拿出了一个日落果，跟他说：“刚才你就是被这个果子砸到了，现在呢，你可以对他许三个愿望。”然后呢？对，然后呢，主角就是先许了第一个愿望，第一个愿望就是希望自己能够在这里找到自己的亲人啊，这个愿望真真实，真美好极了。第二个愿望呢，是希望自己和自己的家人都能够幸福美满啊。然后要到第三个愿望了，主角就想起了自己以前看过的一个电影，每次许愿的时候呢，要留第三个愿望，说请你再给我三个愿望。于是他就对女仆说，请你再给我三个愿望。好，下一个。哇，太非常好呀，好呀，来。六，哇，每次都不一样，太好了！喜剧，好难！我觉得我们说的一直是喜剧啊，也是没错。这个时候，你先笑。加油！这个时候，主角就说出了说我要再许三个愿望。那个女仆。你现在的表情就很喜剧。我觉得女仆怎么才能喜剧啊？女仆哈哈大笑。说这个笑话真好笑。啥呀？二，又不一样，恐怖，恐怖，太好了，太好了。这个接上回书说到，这个笑话真好笑。让我来想一下。这个笑话真好笑，真好笑，真好笑。好笑。
笑，故事结束了，然后就没有了。然后女仆就露出了那种阴郁的表情，说：“你确定你要许这样的故事，许这样的愿望吗？你确定不许一个更加伟大的愿望吗？”然后他就突然变身，成了胡桃。好恐怖啊！太恐怖了！胡桃说：“来一杯吗？”来一杯吗？恐怖故事有了啊！好，还有啊，好，哎，四，真的热又一样，热，这怎么？这搞得像可事先安排好的似的。然后胡桃说：“来一杯嘛。”然后主角站起来说：“好啊，来一杯就来一杯。”然后掏出了自己的大剑，来一杯，让我们来一杯。然后两个人径直冲向对方。大概就是这样的故事。我发现了，我们的故事题材都是用每个人讲话的方式来对应。正当两个人打得那个热火朝天不可开交的时候，天上突然射下了一道金光，然后主角非常开心的转头去看，哇，出金了！就在这个时候，一个通体金色、长得非常离奇、像一个油墩子的 UFO 飞了下来，从上面走下来一个。更金的，更金光闪闪的，长得像史莱姆一样的人，但他竟然还会说话。走下来以后说：“来吧，被命运选中的人，接下来就邀请你跟我一起去到下一个星球了。”太可幻了，我觉得像恐怖剧了，可以结束了。然后就去到下一个星球，是吗？就到下个星球了是吗？那问你呀、啊，看你结局。四，又热起来了。超，这个时候主角和女仆同时看向对方，然后再一起看向那个外星人，那然后他们说：“拜，下一个星球。”不是，台湾现在正好三个人，然后。请在座的各位大爷吃桃，于是他们那头就拜，进行了三节以热线了。天哪！是这个时候，这个时候树上又掉下了一颗落日果。日落果，于是他们一人啃了一口日落果，就此结义。日落果园三结义。对，日落果园三。完了，还要继续了，都结义了，是不是结束了？希望是个童话结尾。是什么？是什么？是个科幻结尾。是个科幻结尾。然后他们就每个人手上拿着啃了一口的日落果，就登上了那个金色的传说，飞向了外太空，去到了下一个星球。好了，科幻。然后听到遥远的外太空传来一声说：“日落果要满。”对不起。好了，结束了，结束了。我们的故事真的太完美了，怎么会那么完美呢？哎呀，这两个有趣的角色带来的环节都很有趣呢。我们真是四个有趣的人，我们各自能量减5，累死了，脑力劳动过多了。对，我说，觉得经过这一期的小小剧场，希望大家能够更了解我，也更喜欢他。而且他我觉得是有更多没有被挖掘的小故事的，所以大家冲啊冲啊冲啊，各位故事是吗？言情恐怖啊。那温迪也是啊，我还挺期待这个后续啊，会不会有，哎，后续会不会有七神的对手戏啊？或许应该会有热血，然后那个时候温迪或许会表现出非常不一样的一面呢。好帅啊，真的好帅啊。
我也很期待哦。现在的温迪，其实现在的温迪和那个钟离还有雷电将军都互相有对彼此的语音了耶。嗯，那如果说见面的话应该会很有意思。嗯，天雷勾动地火。好，那么我们本期的节目呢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感谢各位的陪伴，感谢大家，谢谢大家收看，拜拜，我们下期再见。